Measurement words in Chinese. 一瓶水，一瓶水，一碗饭，一碗饭，一盘菜，一盘菜，一杯咖啡，一杯咖啡，一张纸，一张纸，一卷纸，一卷纸，一张桌子，一张桌子，一把椅子，一把椅子，一本书，一本书。